新正初五，全台湾拢真好天，早暗较凉冷，都爱加踏衫。今若后日就要开工啊，这收假的车阵是真惊人。高速公路塞车，建议大家会当走替代道路。也若是离岛方面，金门候补要坐飞机返来本岛的人真多，国防部派军机到在。 候补几日头前，大家路长，假期即个结束，准备自金门返来台湾的旅客，伫咧现场等候补，真正无买到机票的人伫咧等加班机。今天就是来候补这样，对，几点过来的？今天5:40。5点4来这边等。还有那个军机需要填好补赛，在200多号蛮后面。民航局讲，离金门往本岛候补的旅客真多，除了协调国际航空业者加开2台次，也启动军机疏运，加国防部支援4台次军机，2台金门飞台北，1台飞台中，1台飞高雄。高流道头前变做大型的停车场，强要无法度叮当。国道5号头城上北高流道，自早起车就真多，照预控管制灯号一台起立。大概多久呢？40分。40分哦。啊，还没上高速公路，慢慢上去。对，慢慢。好。要回哪里呢？要回台北。宜兰到头城时速8无到20公里，估计会一直塞到半暝。而到上尾一个礼拜六，车流量真大，礼拜日又有另外一波车流。同样建议中部地区北向的用路人呢，可以利用上午的离峰时段行驶国道，也可以改走台61、台63以及台74替代道路。假期即边结束，各地日时温度开始回升，早暗会较冷。因为后礼拜开工了，自8日开始会有2波方面连续来。2、2、8连续假期水气较多，天气无稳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